第93章半路毁药。宽敞的大路之上，7、8辆马车正在缓缓行走着。天空中烈日高照，炎热的日光将马车周围的护卫洒得大汗淋漓，一道道烦躁的喝骂声不断地在路道之上响起。加列怒，加列家族的仅余的2位长老之一，如今实力已近3星大斗师，这般实力放眼乌坦城，那也能算是排得上号的强者。此次由他来护卫药材运输队，可见加列家族现在对这些药材有多重视。不过似乎现在的加列怒还并没有得到柳溪已经失踪的消息，不然他恐怕会立马将这些高价药材退还回去。坐在一处马车之上，加列努盘膝而坐，任由马车如何颠簸，身形却是巍然不动。长达2天的奔波，实在是让得平日养尊处优的他有些不耐烦。都是那该死的萧家害的，迟早要弄垮你们！咬牙切齿地骂了一声，加列怒略微向后偏了偏头，目光透过车窗望向后面整齐堆满的各种低级药材，面无表情的脸庞上露出一丝无奈。虽说那界能够让运输变得极其方便，不过低级那界其中不过2-3平方米的空间，想要用低级那界来将这些药材装下，恐怕至少需要5枚才有可能。然而那界造价昂贵并且稀有，即使是整个加列家族也不过区2枚，所以他们只得选择笨重的车辆来运药。疲倦地眨了眨眼，刚欲小妹一会的加列怒却是发现前方的车辆忽然地停了下来，而且隐隐有着喝骂声传来。眉头一皱，加列怒刚欲叫人询问情况，一名加列家族的护卫便是从前方急跑过来，急声报告道：长老，前方有位黑袍人无故地阻了去路。闻言，加列怒脸色微沉，现在已经算是进入乌坦城的地界了，谁敢在这里拦截他们？眼瞳中寒光闪过，加列怒微微点了点头，跃下马车，快速地行至车队的前方。果然是见到在大路中央的一块大石之上，一位黑袍人正随意而坐。虽然看不见黑袍人的面目，不过加列怒却是能够发现黑袍下的目光似乎有些不怀好意。阁下是谁？为何阻我们去路？目光在黑袍人身上扫了扫，加列怒沉声道：你们是加列家族的人吧？黑袍下苍老的声音缓缓传出。脸皮微微一抖，加列怒阴沉着脸，手臂一挥，后面几10名护卫立刻拔出腰间武器，满脸不善地盯着那不知底细的神秘黑袍人。看来没找错。瞧得加列怒的反应，黑袍人淡淡一笑，从巨石上跃下，然后缓缓对着车队行来。阴含着脸望着走过来的黑袍人，加列怒一把从身旁的护卫手中取过巨型弓箭，手臂一拉，弓程满弦，手掌一松，箭枝化为一道凶厉劲风，刁钻地射向黑袍人喉咙之处。箭枝携带着压迫人心的呜啸破风声，然而当他在到达黑袍人面前1米距离时，一团森白火焰猛地凭空腾现，箭枝穿进火焰中，瞬间便是化为了漆黑粉末。望着这一幕，加列怒脸色微变，心头泛起一股不安，看来这位黑袍人也是一位不弱于大斗师的强者。缓缓吐了一口气，加列毕从身后的侍从手中拿起一把深蓝色的长枪，身体之上淡淡的蓝色斗气渗发而出，顿时附近的空气都为之湿润了不少。显然他的斗气功法是偏向略微阴寒的水属性。手掌紧握着长枪，加列怒死死地盯着黑袍人，身体在略微调整之后，脚掌在地面突兀一踏，身形化为一道蓝色光线，径直冲向那越来越近的黑袍人。人至半空，加列怒脸色肃然，手中长枪猛然扭动，其上斗气光华四射，枪身一震，竟然响起阵阵枪吟之声。浪重叠，浪重叠玄阶低级斗技，这斗技是加列怒至今为止所能掌握的最为高级斗技，长久以来的修炼已经让得他将这种斗技炼至炉火纯青的地步，全力使出。既然对手是一名6星大斗师，那也不敢轻易小觑。随着加列怒喝声落下，蓝色光华浓郁的长枪之内瞬间涌出一重能量幻化而成的蓝色巨浪，巨浪冲天而起，最后骤然砸向那立在原地动也不动的黑袍人。车队附近望着自家长老大发神威，一声声得意的喝彩顿时响了起来。这一路而来，他们也曾经遇到过几波劫匪，
然而这些匪徒无一例外的都成了加列怒的枪下亡魂，在很多人看来，现在恐怕又得加上一条了。蓝色巨浪翻滚天际，巨浪之中细微的亮点骤然大盛，一杆长枪闪电般的对着黑袍人头顶急刺而去。死吧！望着那近在咫尺的目标，加列怒脸庞上闪过一抹凝然，森冷一笑，手中长枪劲气狂涌。在长枪即将临近头顶之时，黑袍人缓缓地抬起脑袋，一道清秀的少年脸庞在日光的照耀下闪进了加列怒眼瞳之中。这是萧家的那小崽子。望着这张并不陌生的脸庞，加列怒眼瞳一缩，心头间杀意大涨。长枪越来越近，然而就在攻击即将临体的刹那，森白火焰猛地自黑袍人身体涌出，最后犹如燎原一般对着半空之上的加列怒席卷而去。森白火焰闪过天际，众人却是察觉到皮肤骤然一冷，旋即浪花、枪影、人影皆都是消失得无影无踪。路道之上，喝彩声戛然而至，加列家族的护卫犹如被砍断了脖子的鸭子一般，张大的嘴巴拼命地呼吸着，脸庞上的得意逐渐地化为惊骇，再次望向黑袍人的目光犹如恶魔一般恐惧。淡漠地瞟了一眼这些护卫，黑袍人手掌缓缓探出，几朵森白的火焰缓缓浮现，屈指轻弹，火焰急射而出，最后在众目睽睽之下轻飘飘地落在了几辆马车之上。轰！一声轻轻的闷响，马车连同着里面所存放的药材，在所有人那呆滞的注视下化成了满地的粉末。